Hello， 我是陈宁官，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哦。年代向前看，向前看年代。大家好，我是宁官，欢迎我们忠实观众跟粉丝朋友扫描 QR Code 订阅《年代向前看》YouTube 官方频道。我们看哦，美国国会正在发动抵制北京冬奥。那今天美国前国安顾问波顿接受访谈的时候，他说保卫台湾是拜登团队首要战略才对。而今天事实上哦，美军也释放出驱逐舰哦穿越台海的军事新闻。而为了封锁中国，美日澳加德五国的联合军演也正在上映中。同一时间哦，共机事实上硬闯我国的空域哦，征收主要的目的哦，是想要知道中科院这一次在屏东九鹏的试射飞弹的这一个军事机密。然而同一时间，国台办有大动作，今天证实了杀鸡儆猴，远东集团在中国被罚的罚款高达3.85亿元哦，而且国台办直接点名说不许台独赚中国钱。那这一次徐旭东被贴台独标签哦，是因为红绿两边都压，现在红绿两边哦要选边站。那同一时间哦，徐旭东过去哦在几次选举当中曾经做过了政治投资名单哦，媒体也有最新的整理跟揭露，这里头洋洋洒洒是2020年的立委选战当中哦，他至少捐钱给47个相关的立委候选人。尽管是绿营比蓝营多，但是外界哦现在追踪的是，是不是这一回合国台办专杀台独顽固分子的金主，特别是远东集团哦捐给苏贞昌妇女哦究竟有多少钱？那将来这些金主还敢捐钱吗？另外一个重要的核心议题是，像徐旭东这样的台商都可以一纸罚单洋洋洒洒罚3.85亿，那下一轮在中国的台商还有谁等着被割韭菜？这背后会带来什么样的政治、军事、经济的变化？我们待会儿要好好聊聊。好，今天现场要请到六位特别来宾，第一个好朋友是陈高超，林官大家好；再是王世坚议员，林官好，大家晚安；再是台专家陈威良，林官好，大家好；再是尚义夫，大家好；再是黄鹏孝大哥，大家好；再是吴杰，大家好。好，高超，过去哦，在台湾哦，这一个政商界哦，徐旭东事实上是蓝绿通吃的。比方说呢，他跟蓝军也非常好，才能拿到 ETC。比方说，他曾经也对绿营很有政治贡献，所以他吃收狗的时候，当时得到总统府的这一个支持。好啦，这一回合更妙了，他在中国的相当多事业都是特许行业。然后呢，国台办现在直接点名，直接说呢，开罚3.85亿元，而且不许台独赚中国钱，他直接被贴台独标签。对，我想远东集团徐旭通为主，他的总市值上兆哦，这个集团上兆，但是在大陆也是一个重镇。最近在大陆今天发布一个最新的新闻，大陆地区针对远东集团下面的子公司，包括江西、江苏包括四川、湖北、上海五个地方，他们的化纤厂跟他的水泥厂发生了问题了。中国执法单位特别通告，你这几个子公司在大陆里面违反什么？违反土地，违反消防，违反员工健康，违反生产事业里的过程，重以什么罚还，而且是违法违规。那寄予重罚分两笔，一个是水泥，大概是3650万人民币，大概合起来的1.58亿的这个台币。另外一笔也是就是属于水泥方面的，加起来总共3.58亿。哇，天哪！这个金，那远东集团当然一定要发表声明了，就是我们虚心接受了这个大陆的，我们承认我们自己的违法违规，我们会限期改善。好，虽然是这样的讲，可是这个讯息哦，引起了非常大的震撼。为什么？因为远东集团在大陆里面是相当大的重镇，尤其它的化纤跟它的水泥。好，那这几天刚好提到啊，这个大陆这个是警告还是惩罚，还是到底是什么样的问题呢？原来我们知道吗？中国国台办、中国大陆国务院已经点名，之前点名三个人叫做台独顽固分子，一个是行政院长苏贞昌、立法院长尤锡坤，另外是外交部长吴钊燮，他点名这三个人个人跟家人不准到什么，到大陆港澳地区，他的家人跟他的金主跟关联企业不准在中国大陆里面有相关的投资毛利。好，
那这个事情跟远东有什么关系？远东到底是不是他是不是台独顽固分子？好，那很多记者就开始去访问国台办的朱凤莲发言人，国台办就问他，很多人问国台办说，哎，发言人，这个到底是不是跟这次罚款跟这个所谓的中国的顽固的这台独分子有没有关系的？你知道吗？发言人他怎么讲？朱凤莲说，我并不否认两者有什么没有关系的，就是等于是默认也是承认了，就是承认说默认就罚台独了，就是那到底远东集团的徐旭东到底是不是台独顽固分子，这不知道啊。但是国台办提到了，各位台商，各位台商在中国大陆，我们第一个不支持你台独，另外不支持你破坏两岸的和平关系，如果有是这样的话，你在大陆就是什么，就吃饭砸锅，你要自食恶果，请台商站稳立场，划清界限。哇，国台办一讲的话，这个问题严重。好，那我们看，我问你哦，以前哦讲这种吃饭砸锅不许台独赚中国钱哦，对，以前都是点名几个明星啦，对，然后说这些明星要政治正确啦，然后比方说就会点名五月天这一种啊，或者几个网红啊，说他们哦都是台独的顽劣分子。以前哦，仅止于演艺圈，然后少数个人，现在是直接哦动手杀一个大咖的，而且这个大咖的在台湾一般人还不觉得他是绝对绿色。对对 对, 对, 对，徐旭东在一般人的认知里头，在台湾的政治光谱里头，应该一般人都不会认为他偏向绿色。对，好，但是我们今天就来分析到底徐旭东，我们当然承认他不是什么台独顽固分子的，只是他的政治现金的倾向。我们做个分析，他从2016年开始，他总共2016、2016、2018年到2000年，总共有三次嘛，一次立委选举啦，一次县市长，另外一次立委跟总统选举，三次。我来分析一下，他在2016年的总共政治现金5300万。Okay. 这5300万里面，我帮他统计一下，他的钱的分项，他钱的分配48.8%在绿色的，40.5%在蓝色。换句话说。绿色是48，但是48比40，它有偏蓝，所以很多人在民间在统计分析里面，许信松在2016年面捐钱出来给国内选举人，已经有点偏绿了，他走绿色的。好，这里面包括陈明文啊，包括柯建铭啊，包括苏巧慧，特别是苏巧慧，这是2016年，5300万。我们再分析，再过2年之后，2018年立委，他那时候给县市长里面卢秀燕300万，给苏贞昌200万，给侯友宜500万，后来大家分析一下，这总共3000万里面的县市长里面的话，他也有点偏向蓝。好，那我们现在看到这是2020，这是他最新的一个政治现金，就是在去年，他总共捐了6000万。这6000万里面，基本上刚刚林冠提到了，我们先做一个表格，包括47位是属于蓝绿，总共47位，但国民党有几，反正有十几位，民进党有多，但是这个从这个表格里面，民进党偏向这个比例。高于国民党，换句话说，2016、2018，等等，国民党14个，是，然后民进党是32个，对，32个，对。好，那所以这一次的政治投资来讲，投资民进党的人数远大于国民党，对对对，但是他命中率一半，也就是说，当选率，也就是命中率当选，我去见字先记住，但是我觉得。这里面政治现金化有规定嘛，每一人每一年大概是100万，那个每一人这个企业里面大概如果不同的是200万，所以徐旭东透过什么？透过旗下30家的关系企业，他30家关系每个是捐200、100、100，可是你要把它凑合起来，那民间一般的民意调查里面，我把它做整理出来，总共整理出来30家企业里面，他2020年捐款的程度是最高的，从2016年5300万，2018年2000万到2020年6000万，他越捐越多，越捐越走向偏绿的。好，这一点我不晓得中国国台办有没有做统计啊？但是我们看他统计出来，基本上他命中了一半。好，这里面当然那我等等是2020已经曝光的金额大概6000万，6000万，对。那今天吃的罚单是3.85亿，那这一次比政治投资的账是要怎么算？我想这个有没有等于是他老兄的集团啊，总共出去4亿多啊。不过我觉得，我觉得他这一次在中国被罚款其来有之，而且是针对他所有在5个地区里面都是重要的一个子公司，他会做这样的通告，而且是执法单位通告，已经告诉你了。选战要来了，对对不对？对，明年就要选战了嘛，后年要选战了。我相信中国那边已经很多网友开始做了分析，徐旭东到底
这个总共有投资多少、嗯、但是当然也有哪些当选人也有哪些不当选人嘛、嗯、对不对，这都是他过去的，有些是落选有些当选、嗯、但是我跟你讲蓝绿通吃，但是如果偏向绿，你在中国大陆里面的所有的被通告或者被执法单位注意、嗯、这一点是引起我们现在国内台商，对，现在国内台商在大陆说有些回来之外，我问你张忠谋是不是 APEC、嗯一个特使，张忠谋在大陆也投资了、欸、我打个岔，对啊，张忠谋中国欢迎的不得了，所以不会杀他但是徐旭东的工厂都是一般传统产业制造业工厂、欸、本人绝对没有歧视传统产业工厂的意思、喔、但是所有我知道的传统产业工厂甚至包含电子业的工厂，对，随时当地政府就说、欸、这不环保，对，来罚单，然后呢很多工厂都会有一些污水跟那个废气，然后就说哎、欸，这违反国家规定，来这个休息停工，对，那以现在冬天、哦、有些时候中国沙尘暴或者雾霾很严重的时候，北方跟东北的有些工厂、哦、哇，他们税休跟停工一停常常是一两个月的，对，林冠，所以这个全都是他说了算，他说不环保你就是吃罚单，我最后统计，我最后讲一句话就好，就是这次徐旭东里面有一条、嗯、就是因为他的有一个叫做、纺织厂里面的防火间违规使用，或者说引起会有引起火灾之余的，他在防火间的，他整个全部办，他因为一个工厂全部查，那所有那么多工厂因为防火的问题会造成消防的问题吗？这个就是有，这个是很大的一个问题。那我问你哦，如果要找茬，开餐厅的他也可以来检查，然后说，哎，你这不符合公共卫生违规。那你这样子没完没了，所有的台商现在看到这个新闻基本上应该都觉得踹蛋啊，因为今天杀徐旭东，而且徐旭东是大咖的哦。我今天最重要注意一点显示他各个是江苏江西上海北、这个湖北湖南，他不同的县市有不同县市的违规，今天不是、就是中国大陆已经把他统整起来，然后透过国台办说他跟台独分子有没有关联，他并没有，国台办朱凤莲并没有讲说没有关联哦，所以这个事情不是简单的消防的问题了，他已经把它变成一个中国一个所谓的顽固分子之余啊，我们也讲说是个台独分子啊，只是已经把它当成一个统合的处理了。那我先请教尚一夫哦，这一次看到、哦、徐旭东已经曝光的2020的捐款，这个都是台湾的官方资料哦，就是说合法的金额内以及合法的曝光，那所以2020其实可以整理出40多位的立法委员，但是绿大于蓝，这是一个事实。然后呢，这份资料如果认真的整理哦，事实上可能很多企业界都有类似的投资，这是第二个发展。第三个发展，还有媒体点名说苏文昌是台独顽固分子，所以他们妇女的金主哦，这一次都等着倒霉。那徐旭东真的只是被割韭菜、被追杀的第一个吗？我觉得他应该是第一个了、然后我觉得当然这一定跟苏贞昌妇女有关系嘛、其实还不止妇女啦，你说2016年整个苏系吗？你说捐钱给苏系的都等着吃罚单吗？你看2020年里面没有看到苏小慧、但是你看到了张宏禄跟吴秉睿，对，对不对？这标准的苏贞昌的子弟兵嘛。那2016年的时候苏小慧就有200万、那当时有200万的还包括了柯建铭啊、叶一金啊这些人，当然国民党里面也有一些人像孙大千啊什么也都是200万、但是那个名单你对中共来说不是像我们说他蓝绿都支持、对中共那边来说你为什么要给绿的、对不对？不是说你支持蓝的你为什么要给绿的。那当然2018年的时候那个选举他也有政治现金苏贞昌200万嘛，当然这一路下来你说没有关系吗？他当然一定有关系啊，如果说没有关系的话我觉得那骗人了、但是你知道就我们的监察院有一个政治现金的查询平台嘛，那 我去看了一下我觉得非常有趣哦，就他有一个查询排行榜，过去一天、过去七天、过去多久、大概过去七天内的排行榜、我觉得最有趣的第一名是苏贞昌，好，第十八名也是苏贞昌，好，为什么会有两个苏贞昌？因为第十八名是简体字，好，那第二名是苏巧慧，好，第42名也是苏巧慧，也是简体字，好，所以这次是冲着苏贞昌妇女来，因为都有，但是呢
苏贞昌虽然都排在前面，不要忘记哦，前五名里面还有谁？游锡堃，嗯，游锡堃被点名嘛，嗯，前十名里面出现两个游锡堃，一个游打成游戏的游了哈。那换言之是游锡堃也在被查中，但是我们都知道简体或繁体并不代表说简体就一定是大陆，繁体就一定是台湾。你不要小看中国，难道没有繁体会打繁体的吗？所以你看得到游锡堃的排名也排到前三名还前四名。换言之也在直接讲说他不选举啦，他也在关注。问题不是他选不选举啊，是他的子弟兵吗？他有关系人等等，你不要忘记他选过台北市新北市市长，2014年选过新北市市长，还有他的子弟兵郑国辉那一批的人，你要去怎么算他？所以我觉得游锡堃也可以被查的时候排名排这么前面。那我再问你一个尖锐的问题，照你的政治判断，你如果是徐旭东，你下一次选举你还敢捐给这几个人吗？还敢捐给？我大陆生意还要做的话就不敢了。好，就这最简单的道理嘛。照你的政治判断，这3.85亿的罚单以后变成一个借口了，来找他要钱的都说：“哎，你看我红花3亿元呢。”所以以后他可能就通通都不捐了。通通都不捐了、还是只捐蓝军？徐旭东在商业界大概大家都知道他的性格吧？我曾经问过一个人说：“请问一下，你有没有认识徐旭东的好朋友？”他就回你一句话：“蒋中正跟孙中山呢、啊？”好，然后这句话的意思就很明显了。但是他突然大举的去捐，而且捐了5800万、4100万在民进党手上，1600万在国民党身上。那你看来民进党的比重已经重到不能再重。2016年，民进党的比重也很重，2012年是比重最轻。那三届立委里面，他共投资多少？他共投资了将近1亿3000多万。换言之，2012年如果这个数字是对的话，被统计出来是对的话，他2012年的时候才2000多万。2016年5000多万，这一次是最高。5800万，当然我们不算总统，总统韩国瑜还有1000万、你算下去的话，民进党的比例高成这样子，你叫中国看在眼里会舒服吗？那现在游锡堃也被查成这个样子，我觉得下一波会不会是游锡堃相关的企业？我现在也在等着看有没有下一波，有没有下一波？因为吴钊燮你是查不到，因为吴钊燮没选举，你没有政治现金的问题嘛。现在有政治现金的问题，就苏贞昌跟游锡堃嘛。那游锡堃也在被查当中啊，而且资讯也公开，所以继远东之后，还会不会有下面的？也被罚在中国企业，在中国投资企业又曾经政治现金于游锡堃体系的，会不会一样被罚？那还有的看啊。好，我们稍后回来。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远东集团哦，突然在中国被罚，而且呢，罚单总金额哦，约莫高达3.85亿元。那这一次哦，媒体追踪2020年他的政治投资哦，确实也相当庞大。我先请教世间议员哦，现在国台办说不许台独赚中国钱，特别是搞绿毒的台独顽固分子。那我请教这个世间议员，远东集团有没有捐钱给你？没有。我那时候立委选第一任跟第二任要连任的时候，他们试图有联络过，可是我没有接受了。你断然拒绝啊？也不敢说断然了，我不敢致命清高，但我不接受了。那我是认为，你讲，我认为中共哦，现在是不言啦，也就是真小人的本性总算露出来了。第一点，你看。他这几天啊骂立陶宛，他强力谴责立陶宛，说是蚊子跳蚤老鼠，只因为立陶宛同意我们台湾去设立办事处。您管君子交绝不出恶声，不是吗？而且中国外交每天出恶声、而且中国不是礼仪之邦吗？现在怎么
变成了蛮夷之地。哦，那过去跟他好的时候，他想啊，这个兄弟之邦啊，情同手足，什么肉麻话都来了。现在一翻脸，什么难听话都出现了，完全没有格了。第二点哦，其实他要惩罚台商某一些企业，如果是因为化纤、水泥这个高污染，对，那你要保护你们的环境，或者你要保护你们的劳动人权，其实该惩罚就该惩罚。可是中共不是嘛，他是选择性的，而且我觉得他最糟糕的是什么呢？他认为啊，您管所有生意投资哦都是互利的，不是吗？但是中共从他嘴里讲出来的，我让你来投资，我是让利给你，我是施舍给你。那既然是让的，是施舍的，是我恩准你的，所以我爱怎么样就怎么样。这就是中共哦人治最可怕的地方，而且中共现在不演了哦。那我们认为，好吧，你该怎么样，那你就去怎么样。我们绿营过去到现在，其实我们选举啊，一向就是靠我们选民哦小额捐款而来的啦。过去从尤其是到小英总统选举的时候，他几乎都是靠小额捐款。你看，远东有送这个政治现金要给那个总统候选人蔡英文，可是蔡总统当下马上拒绝，立刻退回。世间议员，我吐你槽，蔡英文他家有钱，然后他一辈子不缺钱，所以他可以退徐旭东的钱，但其他这边都缺啊，他们就是都有缺钱才收啊，不然他们每个人都可以当蔡英文们模仿蔡英文说，我不收，我不收，我不收。对，这不是每个人生下来都有钱啊。对，林光，我们很多立委，因为基于第一个，远东在台湾它是合法的企业，第二个，这些接受政治现金的立委，并没有特别单独为他远东集团去设想什么法令，或者去掩护远东什么过失，并没有。如果大家可以仔细去查这些名单哦，包括他们几四年来的政策作为，其实没有。那如果一个合情合理合法的政治现金在一定合法的额度内，那这个真的是没话说，是每个个人的选择。好，那我请教一下这个彭孝大哥哦，这一次国台办哦直接点名说不许台独赚中国钱哦，而且国台办的点名哦直接导向哦这一个，特别是某些台商哦红绿之间现在要选边站，你怎么观察这样的政治氛围？其实这个对于远东来讲啊，徐锡东不是第一个啊被当作所谓台独金主的，各位记不记得？许文龙，他才是真正所谓的台独金主嘛，对不对？他在2016年的时候啊，那个时候事情也不是闹得很大嘛，啊，最后许文龙还被迫发表声明啊，而且还被迫这个退出了这个集团的经营。那么当然，如果以台独金主来讲，许文龙应该是比较当之无愧了。那么徐锡东呢？我看他什么独也不是啊，他就是个独立人士嘛，对。那么我觉得刚才义父讲得很对嘛，他就是相信孙中山跟蒋中正，对不对？还有四个小孩，对。所以说所以两边都赚钱啊。所以说嘛，所以中国的事业赚中国的钱，那台湾的事业有台湾的政治投资也赚台湾的钱呢。对啊，所以我们光看到因为台湾的很多的资料都是公开透明的，所以说他赞助绿营多少，赞助蓝营多少，基本上一目了然。但是我相信说应该还有 under table 的一些的这个投资，因为这对他们来讲这就是投资嘛。那就算说现在被查了，以他的事业以很多台商的那个事业版图越大的，你越不敢不捐啊，只敢从公开变私下。但我不是说专职针对远东哦啊。那么你的意思是说以后捐民进党候选人要私下捐？那当然这个方法的变通啊，他们自然有办法。那么但是呢，作为一个
作为一个大商人、啊、嗯，你谁都得罪不起，不像我们伸手小民啊，看谁不顺眼骂谁、嗯，对不对？那么你只看到他啊，有些台商捐蓝捐绿啊，两边都那个，你有没有看到他捐红啊？嗯，这是你看不到的嘛，对不对？尤其是当你事业版图啊够规模的时候，你没有捐红，你能够在大陆混得下去吗？嗯啊，以这个远东关系来讲，因为我是江西人，远东的这个集团的事业在江西，它是最大的台商。嗯，那个时候江西的省委书记是谁？孟建柱。OK， 各位记不记得？他后来那他会不会捐红色捐错人？因为徐旭东的老爸徐有阳当年是上海帮的老企业嘛，所以后来现在投资主要的基地也都在长江三角洲。后来他也在上海有很多的这个投资嘛，嗯，所以说各位我们就可以看到说，他如果是压孟建柱，那问戏耶啊！当然他也不是光压一个啦、嗯，因为没有哪一个在大陆的台商会只压一个嘛、嗯，跟我们一样，他也是、嗯、啊不同的那个，但是我们从结果论，他一定有压错或者压不对，因为才会吃3.8亿。孟建柱在2017年退休了嘛，嗯，现在孟建柱的一些的这个他的一些手下人也陆续遭到整肃、嗯，譬如继任了苏荣啊，苏荣被抓到秦城监狱去了，嗯啊，已经好多年了嘛，对不对？他还当过政协这个人大的副委员长，嗯，对不对？正国级的，属于所谓的正国级的，那么。所以说台商会出问题基本上也跟他背后的那个这个红色的这个、嗯、背景也很有关系。嗯，所以今天我想说我再跟你讨论一个尖锐的问题，江西的中国企业家马云都要倒台，马云都说要奉献余生照顾中国农村，那任何中国台商，你后边不苦呢的，你是不是也要跟进马云奉献余生照顾中国农村？是、啊、奉献余生，还南华早报放出来的消息嘞、欸。对啊，所以说这个就是所以以后中国台商等着准备奉献余生吗？对，很多的台商都面临同样的问题。嗯，因为这个整个形势的改变，就从习近平上台以后，许文龙被点出来也是那个时候，换言之就之前难道他不晓得吗？大陆心知肚明了，但是中央跟地方不同调啊，因为对地方来讲，他增进我地方的 GDP 啊，嗯，如果今天我把它宰了以后，对我地方来讲，那个损害是难以弥补的，所以再怎么样啊，他都会给大家走过场啊，该罚的罚，该那个，但是最后会不会网开一面，这是关键嘛。第二个问题就在于说，现在台商所面临的很多压力，这是大家心里都有数啊。你看过去啊，很多台商主动啊，主动现身嘛，不亏了一大堆吗？灰头土脸的啊，最后成为替罪羔羊嘛，对不对啊？现在你替他啊，有没有在大陆有什么地位啊？没有嘛。第二个，当你的背后，如果你背后是啊。这个周永康的话，嗯啊，你不管你是什么师傅嘛，嗯，对，一样在大陆的事业都会受到影响。好，这就是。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哦，一方面国台办这一次杀台独企业、台独金主，到底会怎么杀哦？现在这一个企业界跟台商圈噤若寒蝉，那这一次杀鸡儆猴的效应究竟会如何发展哦？影响着两岸之间的经济跟投资哦。可是高超，另外一个部分是哦，中俄选战，从媒体战、舆论战、口水战，现在打到司法战了。对，我想这个你刚才讲说司法大战就是严光远跟周玉蔻这一场哦，进入所谓的司法。嗯、那这个周玉蔻在11月22号已经收到律师函，收到严光远的律师函，他说这个是恐吓信函呐、啊，哎呦、哦，然后这个严光远就说我们依法诉讼哈、啊嗯，因为他认为周玉蔻是造谣，无中生有。嗯，
加油添醋，好，我们就法院见吧。好，那这一场继续再演下去，但是演下去的时候，开始严宽和现在也就开始在打另外一个战争了、啊。他就认为说，哎、欸，这几天不是龟山有一个那个超商里面哦，这个一个顾客不满，这个超商员工要劝说要戴口罩。请问蔡阿姨、蔡英文，我们的社会安全网在哪里？你懂只懂得四个不同意，但是你懂不懂草菅人命？懂不懂？好。那这个就开始在打。那另外严宽又打到林静怡，他说林静怡你是护航高端，现在高端 有大概几万剂 几百万剂都在那库存，要补打到底怎么样。但他今天高端、正式接受澳洲的那个 EUA 啦、不管怎么样就是打这个所谓的这个疫情战。好，那我们看看其实严宽呢，其实我们后来今天去统计一下，其实他不只说司法大战，他很聪明哦、他在过去的立委的选举里面，我们这个天下杂志曾经给他做一个统计，他是2020年立委候选里面企业主最喜欢的之一，捐献给他，而且是排名第五啊！哎呀，各位、啊，真的假的？你不要看严宽恒哎，你看哦，2020年这是天下做的吸金王哦，意思说政治现金都往他口袋走了。好，我们来看第一名是，就他企业的现金是很高的，很高了，排名第五名。排名第五啊，第一名是邱志伟，也是对，李彦秀、李彦秀、陈超明、对，严宽恒第五名。那这个大部分我们就看一千万以上的嘛哈、哦，这都一千万，这吴秉睿的、吴志扬的、陈亭飞的、许志杰的、这个赖瑞龙。好、他排名第五拿的之后，在2020年拿到政治现金是1591万。各位看看连上，这就开发嘛，就是建设业的哈、这个几个包括啊、这个裕民。哎，这个也是远东的，好、这个包括很多这个宜进啊，这个好、那1591万够不够用啊？不够，不够用的、啊，各位啊，这是2020年，我们先看它哈、它在第八届的时候，严宽成选第八届政治现金里面哦，在102年里面哦，他有收到大概比如说400多万，但支出不够啊，负的，也就是说他除了是吸金王，但是蛮会花钱的，某告赢啦，你再捐多少也不够用了。好，我们来看一下他的一个第九届里面的总共收入，那个时候是国民党，这时候他总收入是2780万，政治现金收到2780万不少了，对不对？好，但是这里面也提到了有几家嘛，你看各位，魏丹是台中樱花的建兴，都是台中当地的企业啦，每个都在是大概200万左右，100万200万左右了。好，我们再看看他第十届，其实他蛮吸金王的，第十届也收到2585万的什么政治现金，这几家新富花啦、远东集团的，也有远东集团了。我说远东集团，然后连上是建筑，连上开发就是高雄，所以他常常吸这个建筑业啊，或者是营造工程业的钱嘛。对对对对。然后另外就是远东集团，好几摊都有捐献给他。都给他，但是各位来看到，他其实每年的后来新闻报道他这些好几届，我们看已经讲了好几届啊，不够用啊。因为他除了吸金完，但是他开销多嘛，啊，那开销多，唔知嘛，掐住书记跟那个扣扣姐打官司嘛，很多当地的邻里长，所以这次严宽恒就开始打蔡英文说，你们最近吸收我们挺南的一些里长哦，都是挖墙脚哦，这个你要顾及到社会的氛围哦，这就是他们现在司法传已经进入到另外一个白热化的阶段。好，那台湾事实上哦，中二选战打得如火如荼的时候，波顿接受了媒体的访谈哦，他直接挑明了讲，他说保卫台湾哦是拜登战略的首要目标战略。然而今天美军哦最新的新闻，驱逐舰仍然再度穿越台海。对，我们看到这一个过去对台非常友善哦，也非常关注台海情势的这个白宫前国安顾问波顿哦，那他也在这个《华尔街日报》特别强调说，目前来看，这个拜习会之后，这个拜登似乎在对台海政策上面有一些犹豫不决，那只是重申过去的这一个华府的政策，那并没有一套有效可以遏制中国这一个威胁的这个战略，那他认为说这样的一个做法非常有可能会让中国当成一个理由来入侵台湾，所以他建议就是说基本上抗中跟保台这两个部分，他认为优先应该先处理保台这个问题，那他特别强调说，如果今天台湾这个被中国给这个入侵，那美国如果连台湾都保卫不了，那更何论这一个要保卫整个东亚甚至亚洲，那这样的一个下场可能会让这个美国这个蒙受
比这个阿富汗撤军要更多数倍以上的一个重大战略损失、哦、那所以这个部分他认为保台应该列为优先是最重要的、哦、那除此之外当然同时在抗中上面来讲他认为、哦、现在也缺乏一套有效的战略、哦、可以遏制中国的军事扩张、哦、因为他特别讲到说过去美俄之间因为核武的谈判、哦、不断的削减这个核弹头的数量那美国等于划地自限、哦、把自己的一个核武的发展、哦、限制住的同时但是另外一方面却让中国放任中国他在急剧扩增他的一个核武库、哦、所以这样的一个做法对于未来台海的一个威胁的确、哦、非常这个重大、哦、那他认为说这样的一个、台海的议题、哦、他也坦诚说对美国内部民意民众来讲、哦、或许他不是一个热门的一个议题但是如果今天拜登不利用他自己本身总统的一个职位去这一个重视关注台海问题的情况之下未来他的一个竞选对手、哦、非常有可能会用这样的一个议题、哦、这个可能对这个拜登形成挑战、哦、那当然拜习会之后到底台海的局势有没有任何的一个和缓或转变、哦、我们观察几个重点除了接续、好几天下来看到攻击不断的、哦、还是持续在骚扰台湾像昨天来讲、哦、他又这一个出动的这个歼11跟苏凯30、哦、你可以比较之下发现说先前他又派了歼10C 那更早之前用歼16也就是说它各种机型在这个轮替进行、哦、演训、哦、那全部的在投注在这个可能它未来这一个台海的一个战场上面那对于这样的一个不断的挑衅、哦、其实另外华府对于台海到底关不关心、哦、另外一个重要的指标就是美国军舰在拜习会之后有没有又如过去惯例每个月一次穿越台海那果然在今天、哦、国防部也证实说美军一艘 DDG-69、哦、伯克级的神盾舰这个Minius 这一艘、哦、这一个、神盾驱逐舰又穿过台海那在穿过台海这个动作的同时其实也我们先前谈到说这个在日本的大概南面也就菲律宾海的这一个海域、哦、那进行了这个五国17艘军舰的大规模的联合海上军演那包括这个美日澳加拿大德国、哦、五国参演那主力当然还是、日本自卫队跟这一个美军为主、哦、那在此同时其实这个日本又发布了另外一项以美日军演他自己的从本岛、本州、哦、一路到这个西南诸岛的一个同样叫做统合演习、哦、那主要这个部分我们观察内容的重点应该就是在模拟台海有事、哦、那特别是他出动了包含像日向级的这个伊势号还有包含像大宇级的这个两栖运输舰那搭载了一个陆战队的兵力包含像这个 LCAC 的气垫船或 AAV 拐了两栖突击车还有包含像伊势号上面也搭载了 H-64D 的这样的阿帕奇攻击直升机、哦、那动用了高达 3.8 万名的兵力还有140架的军机那在向西南诸岛进行增援的相互的一个演练那为什么要动用两栖作战的兵力其实、哦、绝对不是只有譬如说他的西南诸岛离台湾最近的与那国岛或石垣岛这些可能有事、哦、其实基本上这一个海空域就非常接近台湾所以背后应该就是在这一个配合刚刚讲的五国十七舰的一个海上联合军演进行大规模的一个台海有事的一个模拟演习那对于拜登、哦、在保台上面到底、哦、有没有这个加强力道、哦、其实我们看到共和党内部非常多的一个质疑、哦、不过从实际的作为上来看除了刚刚讲说美国军舰还是依惯例穿越台海这样的一个动作之外看起来没有减缓但是似乎也没有这个大幅的提升、哦、那拜登到底会用什么策略我们整体观察认为在战术上其实军事上还是有进展的、哦、因为特别是包含像外交期刊也谈到说这一个先前外界关注说美国的这一个特战部队似乎巧巧的进驻到台湾来台湾进行协训那美国的这个外交政策期刊他就直接引用的五角大厦最新的数据讲说到今年六月之后、哦、拜登政府其实派驻到台湾的不管是陆战队或陆海空三军的整个成员、哦目前数字有39名中间包含了29名的陆战队员而这个数字看起来虽然不多但是如果跟去年同期相比的话已经是去年的两倍换句话说这个北京也关注到说拜登有没有可能用一个比较低调或巧巧对台湾进行协助的方式、哦、在这个确保这个保台的这个部分那同时台湾的这一个天宫三型、哦、飞弹最近在这一个九鹏基地持续试射、哦、那当然引来中共的情报船之外、哦、那这个解放军的军机也不断的一个进扰、哦、那今天也有新的消息说这个未来天宫三型非常有可能也会进驻到新竹空军基地、哦、那这个外界媒体从一个国防部的一个舰案代号中间有一个614之一、哦、去推测说这可能是天宫三型的第四营
即将会可能进驻到新竹基地。那同时今天2400亿的这一个战力提升的特别预算也逐条表决通过哦。那对于台湾的一个战力当然会大幅的提升。不过在遏止中国的部分哦，金融时报又再度报道了这一个引述了美国这个情报消息指出说，在7月27号哦，这一次哦，这个解放军他在测试哦，所谓的这个高参数武器哦，高参数飞弹哦，在这一个太空的这个近地轨道绕行一圈之后，似乎在南海上空又释放了另外一枚的飞弹。而这一枚的飞弹哦，美方有这个情报单位，其实内部是有不同的看法，一种是认为他的确就是这个高参数的滑翔弹头 HGV， 但是也有人认为说这不排除是一枚空对空的飞弹。但是这样的讯息其实哦，这一个对比中共官媒哦，特别是鹰派的环球时报反向过来解读哦，这个反而是这个非常的微妙，因为非常罕见。我们看到过去哦，解放军都不断的吹嘘自己的军武早就已经超越美国，但是唯独在这一次高超音速武器的测试上面，反而遮遮掩掩，甚至只说美方情报单位这些说法都是在写科幻小说，而且是别有所图哦。这样的一个说法，反而反射回来看到解放军的确可能某个程度在测试这样的一个武器哦。不过中共的这个外交部对外强调说，这个只是航天器的一个配件，这个可能在进入大气的时候，这烧毁的结果掉入到海里哦。那当然，这也不能排除这可能性，因为的确过去它的一个航天器的测试，可能上面的推进系统可能会借由这样的一个方式哦抛射。那会不会美方研判认为这个是一枚所谓的 HGV 弹头？这未来都值得观察。只是说这样的一个状况其实非常的微妙，也就是说，当这个中国威胁论越来越扩大的时候，这个你可以看到中共官媒反而收起过去这种吹嘘的这一个嘴脸哦，那反而担心美国对中国进一步施加更大的压力。那整体上来讲，我们看到拜登政府目前来说，基本上的确政治跟战略上对台海问题是保持模糊的，但是军事或这个战术上面有可能还是这个在保台上面是逐渐走向清晰。不过在抗中的部分，的确也是包含像共和党员非常担心的，就是说是不是有可能拜登因为他的一个软弱哦，对于这个中国的威胁哦，变成从抗中走向和中，而对台湾来讲，抗中走向和中到底是不是能够真正的保台，也是台湾所关切的。好，我们稍后回来。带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哦，金融市场传出来哦，拜登一方面要求释放战备储油，另外一方面联准会主席鲍威尔这个位置哦，这个直接连任说他是抗通膨重要的要角。然而同一时间哦，台股市上外销订单连20红的同时微凉，今天主要的权值股哦都回档休息。是的哦，今天大盘指数呢下跌了137点，那基本上呢，因为面临前波18000的历史高点哦，这里有解套压力，也有心里面的压力。不过呢，大型权值股哈，我们看到台积电，事实上今天收盘还是守住十日均线了。最近其实处于一个狭幅盘整的区间走势。那外资在11月份呢是买超了6.5万张。那另外呢，台积电哈今天稍微弱一点，跌破十日均线。不过呢，11月份以来外资也买超了18万张，所以看起来呢，这两档权值股啊，最近当然不至于出现脱序大跌的走势。但是呢，小型股今天看起来呢，就有一点哦，出现了比较明显的拉回。那尤其呢，像之前的一些强势的主流题材股、哦、目前看起来都有点重新哦、作为一个大洗盘。那这里呢，新欢取代旧爱、包含呢像万泰科昨天开法说会，今天强势攻上涨停板。为什么呢？因为呢，法说会当中呢讲出了市场最关心的重点关键字，元宇宙、低轨卫星、那另外呢，像亿光 LED 也说到了切入到元宇宙，所以今天呢股价跳空涨停板。那金星的部分呢是属于华星丽华集团，年底呢有集团做账，那最近投信呢也积极买超，那同时就是看好它搭上电动车的题材。那至于说呢，原本的这个强势主流股、元宇宙的相关个股来说，前一段时间大涨的像预创、像宏达电、像威盛，最近都有一点呢从高档震荡，而且跌破短均线的一个走势，目前看起来呢应该是稍微需要呢进行换手整理、那我们接着来关心一下，其实最近跟股市有关的一些资金面还有基本面的消息。那其中呢，央行总裁杨金龙呢提到，明年全世界的货币政策都是走向紧缩，那台湾也会朝这个方向。那假如升息一码的话，基本上对股市的冲击不大，因为台湾的基本面真的很好。那重点是在于，其实台湾对物价的控制啊，目前呢都还是在符合预期之内。那假如说真的升息的话，那其实一码哦，对于股市真的不会造成很大资金压力，反而呢有可能是比
较影响到汇率的走势，因为目前来说台湾的短期利率是高于美国的短期利率，假使真的升息的话，那这个利差会进一步扩大，那外资的资金就可能会进入到台湾市场，那也许是炒汇。不过呢，如果就一个中长期的角度来看，事实上从图形的对照很清楚可以看得出来，当台币波段走升的时候呢，往往台股虽然有所谓的一个出口汇损的压力存在，不过呢大盘指数往往也会拉出比较明显的波段上涨。那国泰金呢公布了11月份最新的国民经济调查，其实这份报告呢一般来说会把它视为是所谓的庶民指标，因为它调查对象就是呢国泰金旗下可能一般的一般普罗大众啊，所以在这份指标上面来看，它往往波动也会比较大一点。那因为呢在11月份以来目前股市出现上涨嘛，所以其实在于景气的展望指数、景气的现况指数都是出现了上修的，而且呢在股市的一个乐观指数上面也上修到13.5。那这个指标来看，目前当然还没有过热，因为今年股市的乐观指数最高点是落在5月份的19.3，所以目前还算安全。那外销订单的部分又有好消息哦，10月份呢虽然没有比9月成长哦，达到591亿美元，不过呢就年增率部分来看，已经连续20个月都成长，那累计前10个月份的金额呢已经超过去年一整年。其中就产品别来看呢，表现比较好，包含电子跟资通讯产品年增率呢都创下历年同期新高。那另外呢，光学器材呢也是连续17个月正成长。那外销订单成长就表示接下来11、12月份上市公司的一个营收成长动能应该也是不错的。那讲到呢，其实半导体目前呢持续的紧缺，所以呢转向卖方市场之后呢，现在客户要怎么抢产能呢？就呢不仅要呢来签长约绑2-3年，而且呢还要先拿钱出来交预付定金。那这个真的假的？对，所以这个部分来说，现在的半导体2-3年的长约，而且要先收预付款哦。对，所以其实对晶圆代工呢，像台积电、联电，甚至像世界先进、力积电，这算盘可打得精哦。之前要扩厂呢，都要先客户呢确认你是不是要足够的产能，那要缴定金再来说。所以其实2023年左右，其实晶圆代工会有大量的产能开出。不过就目前来说，因为有长约做保护，所以相对来说，应该对于明后年的一个业绩，最起码都有基本盘来做一个巩固。那台积电呢，跟联发科呢，也正式宣布推出全球第一颗用7纳米生产的8K 电视的系统单晶片 SOC 哦。那这个部分其实呢，它几乎是等于把超级电脑的应用能力呢，放在呢未来的客厅电视。所以呢，看起来呢，下一个世代客厅的一个娱乐功能呢，应该能够更强化。那三星呢，在这个礼拜应该有机会正式宣布哦，在美国的第二座晶圆厂呢，将会落脚在德州的泰勒。那这个部分呢，预计就是在明年初动工，然后2024年正式开始量产。那另外呢，我们看到其实国巨跟鸿海集团哦，之前就已经合资成立了所谓国创半导体。那这部分是锁定在功率跟类比半导体。那初步的合作之后呢，接下来有进一步的计划，可能会延伸到车用 CIS 影像感测器。那这个部分来说，国巨旗下的一个重点就会是在同心电，可以观察最近股价非常强势，是不是会跟这个合作案有关？那另外呢，其实中国的中兴哦 CEO 呢也亲口的承认哦，中制的晶片在目前来说，因为呢产销量占全球的10%大概只有5.9%，所以其实对全球目前的一个供应链来说的话，它算是呢无关轻重。那未来说，如果要达成本土化的一个目标的话，那基本上呢，中国半导体的制造至少还要再增加5倍的一个产能，才能够满足这个需求。那就目前呢，整个苹果啊持续的一个缺货，那从 iPad 到 iPhone 其实下单呢都需要相当长的等待时间。如果以 iPad 来说，假如在昨天下单的话，可能呢，如果以菲律宾来说的，他们的消费者要等到呢1月中旬过后才能够拿得到产品，这足足要等待8周的时间。那即便是日本啦、韩国啦、甚至台湾、香港、中国，至少也要等待到圣诞节之后才会拿到新产品。那这最主要原因呢，其实是因为在目前呢，有部分的一个生产基地其实它也是受到疫情的影响。另外呢，中国的限电政策当然也影响到零组件的供应量不足够。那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重点是，目前现阶段苹果的政策就是一切以 iPhone 优先，在有限的零件供应之下呢，先提供呢相对市场需求量更大而且利润更高的 iPhone。 所以 iPad 这边来说的话呢，缺货的情况应该还会持续一段时间。好，我们稍后回来。Hello， 我是陈宁官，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哦。